谢盛强送的比心，感谢盛强，感谢花开花落送的小心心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，欢迎大家。初心哥送的小星星，感谢神秘人大哥送的棒棒糖，感谢神秘人哥，欢迎新进直播
播间的朋友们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。车就很多啊，本来就装不赢，根本不慌。你慌有什么用？你慌还不是装不赢啊？你就正常装就行了。只有车等挖机，没有挖机等车的。车都是安排的饱和了的，装不赢也正常。怎么可能会塌方啊？四川这边的页岩，你现在给它挖成什么样子？你100年过后它还是什么样子？它这是页岩呀，页岩就不会塌方的。
这个塌不了方的，这个不会塌方的，放心吧，朋友们。四川的地质这个坡度完全没问题，你就算把它挖成90度，它都不会塌方。像这种边坡都不用做那个框架梁的，就直接种草种树就可以了，一辈子它都垮不了。康师傅今天没在直播间吗？康师傅。要挂网的，挂网喷浆，种草种树。不要车了，不要车了。关注一下李总嘛，关注李总，李总他也会发作品，可以让大家看到南通高速的施工进度。李总在不在直播间？李总，李总冒个泡，李总打个招呼。
间的朋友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们，欢迎大家，朋友们早上好。直播间的朋友们，我为粉丝朋友们准备了很多商品，在直播间的下方小房车，有需要的朋友们可以去咱主播下方小房车看一眼，咱们买不买都可以瞧一瞧，万一有自己喜欢的物品呢。都是主播精挑细选的，主播也买过的。下方小黄车，点进去可以看一看，瞧一瞧。李总在不在？李总来直播间耍呵嘛。主播用的支架就是小黄车的1号链接。如果说有对这款支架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下一个单试一试。感兴趣的话就可以看一下小黄车嘛，这个是给需要的朋友们准备的。咱们不感兴趣的朋友，咱们就看挖机，看个开心就行了。对，我们是修高速公路。咱们一铲的话，一铲大概有4到5吨吧，4到5吨的样子。李总在不在？李总。